在美国街头开餐车卖西安肉夹馍和凉皮是什么体验？今天一早呢，和马国来拜访我们的一对华人邻居，老板已经非常热情的在给我们马哥介绍菜单啦。这几天发现我们群里有中国邻居在开餐车，模具、肉夹馍。然后呢，今天周五刚好又停靠在 Napa。我是西安人，秦国的后裔，所以呢，我这个吃货当然要带着马哥第一次来体验肉夹馍和凉皮。主厨大哥呢，在国内从业30多年了，有个大胆的想法，想找个外国人传承厨艺。他最近也看了马哥的视频，觉得他做饭很有天赋。大哥大姐夫妻俩开始准备我们的食物啦。餐车虽小，但是看着非常的干净，而且一切井井有条的。大姐非常热心，还送了我冰糖葫芦。和马哥在草地上晒晒太阳，品尝美食。红薯黄瓜，先来个凉菜开开胃，这刀工也是很厉害了。然后上凉皮，凉皮，这个凉皮真的太绝了，太好吃了，好吃。我的天，终于在美国吃上了地道的心心念念的肉夹馍，这是马哥第一次品尝。哇！我们绍兴人呢很少吃面食，所以我第一次吃肉夹馍还是我在外面上学的时候。那时我们上海财经的马路对面就有一家小小的肉夹馍店，但是生意超火爆。这个肉夹馍真的太好吃了。马哥吃完肉夹馍还点了一个凉皮卷。Oh my god, how do I eat that? 这个一口下去真是满满的料，太满足了。筋道滑溜的皮子挂着红艳艳的油辣子。我们中华美食真的值得被世界看见。汉堡、薯条、披萨能风靡全球，我们的肉夹馍、凉皮也一样可以。 Recipe, real recipe. Yeah. Can make very professional. It's hard to find anything in America that's like real Chinese food, you know? That's why I come It's here. all like American Chinese food. Yes, you know? it's like the French the one. All the tasting seasoning should be balanced. Yeah. I want to tell you is the secret is all the seasoning a lot, but yeah. the balance. Yeah. So the feel is good. It feels like refreshing and savory at the same time. I really like the Thank you. cold noodles. Really? Yeah. Sous vide means 在海外传播我们的中华美食真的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，因为每一份订单都是一次文化的对话，每一个赞叹都是中餐版图的又一次扩张。我们真正的文化自信是既不忘本又能拥抱全世界，因为传承从来不是守旧，而是让老手艺活出新生命。